花蓮的萬里溪水頭出現一個崩山潭，上大的欠水量會當來到600萬噸。行政院的政務委員桂連成就警告講，將有可能10天至20天內就會填出來。那林寶市花蓮分署是推測講7月12就會填起來。不過這個崩山潭就在這深山哪來，無法度去調查。那水尾萬榮鳳林有38戶嚟做是保全戶，那從發布黃色警戒時陣會預防性脫離。直升機對天頂看，規片的山壁攏崩來，面積有45公頃，這麼多土沙，甲溪流攏塌掉花。花蓮的萬里溪頂樓變做一個崩山湖，到底下樓的民眾會驚？會怕，真的很怕。就像我們這祝福這個全部，就是怕就是這樣子。雖然林寶所講看起來暫時無危險，不過風台季節來呀，行政院政務委員桂連成也警告講，崩山湖20天內有可能會滿出來。它的儲水量大概是600立方。600立方的概念就是大概600萬噸，預計在10到20天之內會溢流。如果遇到大雨的話，時間可能更提早。林寶所講，崩山湖在7月12左右就會到滿水會，趕緊甲鄉鎮公所的官員開會，驚講崩山湖到時若滿載，甚至是崩倒去，下樓的萬榮鄉甲鳳林鎮的民眾真危險。所以萬里溪兩花50到300公尺攏列做警戒範圍，萬榮有8戶26人，鳳林30戶。主要的出亂撤離區域還是集中在林田山，因為那邊是一個比較河段狹窄的地方。另外，針對像長橋里、鳳信跟三星里的部分，影響的民眾並沒有很多。第8嶺那邊的跟第6嶺的，還有面對中央山脈的體育館的左側那邊有一些族人，包含都在裡面了，就全部都給我離開了。若是發布黃色警戒，就會強制疏散撤離保全戶。林寶所講，崩山湖佇咧中央山脈較深山的所在，溪谷正驚，人甲機具攏正歹入去，無法度對壩體做處理。另外，鐵路橋梁甲萬里溪橋這款設施也受影響。我們會配合它的一些預警，包含說跟馬太溪一樣，會有黃色警戒跟紅色警戒報。那我們該怎麼樣去配合？我們都現在目前也成立群組。實在太深山，沒有路到達，也沒有任何訊號，所以而且它地形陡峭，直升機可能也沒辦法垂降，也沒辦法吊掛。那這樣子的情況之下，我們會看看用什麼樣的方式來做最好的一個監測。萬里溪下樓的爆發已經有派機具入去，把爆發加懸固定10號層的土沙，一個鐵路路線的規劃，所謂防災整備攏佇咧進行，對崩山湖的威脅，各單位攏正注意。記者綜合報道。